对啊，就必须要活动完。栗子，你们要吃栗子的啊？什么东西呀？那就是果果的。哇，我们现在换小姐服务了，金小姐。干嘛？然后我要一片肉。他要给爷爷。哪有肉啊？给爷爷。你要想办法。我再去拿个条子。小心哦。我想要这个。你想要这个、哦？那、啊、你刚刚没吃很多。弄这个，这个很切肉啊。你那个酱油太咸。那让你加啊，那边啊，那边左边。我在后面。对，啊、小姐。放哪？什么东西？为什么那个玉米喷那个？那个玉米的水喷到我们了。你的玉米喷到我们了。那咬下去就喷到精灵体上，精灵就炸到了。这家玉米是保证好吃的玉米。不能耍！来，想四个金小宝，从最大的宝开始，大宝，大宝，大宝，哎，要礼貌，要礼貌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，来，谢谢，谢谢阿贝。要说吉祥话，不是要吉祥话，吉祥话，对呀、啊，大吉大利，再来一个，要一对啊。要讲两句啊，一对啊。赶快！啊，要讲两句啊，一大吉利，大吉大利，然后呢？好，今天可以再来二宝，二宝是谁？金二宝。金小弟啊，为什么第二个来？金二宝来说吉祥话。谁要问我吗？吉祥话来，你最后一个，你赶快想啊。可是你是二宝啊。你要先说，不然他们会抢着说。好，可以，好棒哦，来。你是猴年的，鸡年的了。三宝，金三宝，快点说吉祥话。恭喜发财。还有呢？对联呢？鸡报喜。好 ，OK， 好棒、哦。来，金小宝，小小宝。你说什么？好用的来，祝你们三个。哇，长得好可爱。要爷爷说舒服舒服，好舒服才行哦。你看爷爷没有做到很舒服哎，然后爷爷说好了，说很舒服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了，金婷金伯婷可好了。他说好了啦，可以了啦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嗯，好。那个不用喝可以啊，那个摆着都不喝都可以啊。肉香香。好，下一次。那你呢？21。Mickey，都回家了。好了，我要去洗手。刚刚有去玩溜滑梯吗？刚刚没有啊，因为太多队伍，所以我又下来了。太多人了。太多人，所以我又下来了。那你等一下有要去玩吗？等一下子，等一秒。哎，你那个袖子也不卷起来。
那边我们不可以玩，那你下次再去。